你知道什么叫小镇做题家吗？人家中国新闻周刊正经的官媒是这么解释的：所谓的小镇做题家呀，就是那些出身一般，在小城市、小县城里没资源、没背景的小镇青年，每天靠着上培训班刷题海，祈求能屌丝逆袭、逆天改命，但却始终考不中能给他们带来安全感的编制内职务。听听啊，堂堂一个官媒，直接下场嘲讽寒门贵子，他图什么呀？前一阵演员易烊千玺在考国家话剧院编制时被免除了笔试，这件事呢被很多的网友质疑，说这是否是一种特权？结果呢，中国新闻周刊直接就搬出了小镇做题家这么个词来下场应对。咱今儿个呀不讨论易烊千玺这事，他到底合不合理，咱只说一个问题，难道这些被你们看作是小镇做题家的年轻人，他就只配你们盛气凌人、充满傲慢的嘲讽吗？写这篇文章的作者，我不知道你是什么家庭、什么背景、什么出身，但我跟你说，有些事啊，可能你这辈子从来都没经历过。我去过一些国内很穷的地方，我看望过大山里留守儿童，在那儿的孩子啊，如果他不能通过读书刷考题来考出来的话，那么他根本就没有机会改变自己的命运。一个考出大山的孩子，一个考出小镇的孩子，他背负了全家甚至全村的希望。从小父母没有在身边被老人带大，靠自己顽强的意志力，拼命的考上了一所大学，战胜了无数的小镇伙伴。好不容易在高考之后，终于和大城市里的孩子看似站在了同一起跑线上，结果呢，换来的却是你一句出身太差，好不容易毕业了，想留在大城市里，却不得不放弃年轻人本该有的社交和娱乐，生生的把自己关在合租房里的小隔间，继续刷着备考题，就想考个事业边落个稳定点的工作，这有错吗？有，因为你下班之后没有和同事蹦迪，也不参加同事的酒局，最终啊被贴上了情商低、性格差的标签。但是啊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工作了几年之后，爱上了一个大城市的姑娘，即便她本硕博都读完了，还会被女方的亲戚说成是一个凤凰男，原本像野草一样长大，可是不屈不挠的精神，为自己的命运抗争了10几年的孩子，却在一夜之间被说成了小镇做题家。我能否这样认为，张桂梅校长毕生的努力和付出，如今就被一句小镇做题家给全盘否定了？出身是无法改变的，他也无可否定，可为什么你却非要否定人家的努力呢？别忘了，人家之所以只会做题，那是因为人家只能靠着做题改命啊！不说了，再说就文字带点动作上去。